大家好，我是小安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首先，非常感谢您在百忙之中观看我的视频。通常在换季的时候，容易感冒、咳嗽，很多人容易流鼻涕、咳嗽、痰多不止，喉咙有痰吐不完。中医上讲，痰多百病生，痰在哪里，哪里就会生病的。比如痰在肺则咳，而在胃则呕，在心则悸，在肾则挛，在肠则泻，在头则眩。痰作为人体内的一种病理性的产物，是一种致病的物质，很多疑难杂症根源都在痰。那有痰怎么办呢？如果你舌苔厚腻，肢体困重，嗓子感到有痰，就用今天给大家分享的这道食疗祛痰好方法，经常喝一喝，能够去除燥湿的痰、燥热的痰，可以缓解咳嗽的症状。我们先准备1颗梨，梨是一种常见的水果，味道比较香郁，特别的好闻，果肉汁水多，香脆又甜又可口，有特别丰富的营养价值。梨具有解渴、清肺止咳的作用，梨中含有大量的水分，能够改善口渴的。我们在做过运动之后，可以吃一些梨，得到解渴的作用。梨中含有糖分，一定程度上还能够补充能量，解除疲劳。吃梨可以祛痰又止咳，对咽喉有养护的作用，对于肺热、肺燥所致的咳嗽、口干都有很好的缓解效果。我们洗梨的时候加入1勺食盐洗，食盐具有杀菌消毒的作用，可以把梨洗得比较干净。我们吃梨的时候，果皮不需要去除的。很多朋友们都去除果皮，其实这是一个错误的决定。苹果皮有很高的营养价值，梨皮可以起到清肺热的功效，能够有助于降低体内的虚火，缓解上火导致的喉咙干痛、头晕疼痛的症状，能够降火又生津。日常食用梨子的时候，我们带着皮一起食用的，这样可以得到更加的养生效果。再搓一搓，我们多搓一会儿，把梨洗干净，然后再换2遍清水淘洗干净就可以啦。梨入两肺，有生津入肺、清热化痰的作用。吃梨子可以治疗口干、口渴、便秘的症状。我们把梨煮熟之后吃一吃，可以预防风湿病的关节炎。梨的水分比较充分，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， 能够美白皮肤。丰富的吃水和润肤特性，能驱赶干燥，可以促进便秘的，使面色红润。梨中含有比较丰富的果糖，容易被人体吸收，可提供能量，使人精力充沛。再准备1小块陈皮。中医认为，陈皮味辛，性温，入脾经、肺经。陈皮益五脏，统治百病的说法。历代中医喜欢把陈皮入汤，既能够润燥健脾，而且可以祛痰止咳，对脾胃不和、水肿便秘都有很好的功效，而且对于泻毒、酒毒有很好的作用的，可以长久放置储存的。新鲜的橘子皮不是陈皮的，一定要注意啦，要选择晾晒5年以上的陈皮，这样的陈皮药用价值会更高的。陈皮主要作用是能够行脾之气，脾胃主运化水湿，故脾胃之气则能够祛湿健脾、化痰。陈皮具有养脾行脾、健脾的作用，陈皮可以化痰降燥，又能够温化寒痰，清嗓苦泻，而且可以宣肺止咳。再准备1把枸杞。枸杞是生活中用到比较多的滋补佳品，
枸杞可以美容养颜，延缓衰老。枸杞能够提高皮肤的吸收养分的能力，能够起到美白的作用的。枸杞可以对抗自由基过氧化，减轻自由基氧化氢损伤，从而有助于延缓衰老，延长寿命。枸杞能够滋补肝肾，益精明目和血，增强人们的免疫力，对脂肪肝、糖尿病患者具有很好的疗效。再准备一把红枣，红枣具有很好的滋补作用的。在日常生活中，每天都要吃上几颗红枣，补气补血，美容驻颜的。红枣味甘、性温、归脾、胃经，富含维生素、氨基酸、糖分、矿物质、有机酸等物质，补气养血、健脾益胃、养肝补脑、美容养颜的功效。红枣所含的蛋白质、糖类可促进肝脏合成的蛋白，降低谷氨酸。常喝红枣中可养肝护肝。红枣中所含的糖类、蛋白质、脂肪、有机酸还能为脑部细胞补充营养，有健脑益智的作用。红枣含有葡萄糖、果糖、脂糖、维生素 C、乙克酸等营养物质，可以补血益气，使面色红润。而且维生素 C 还能够抑制黑色素细胞的合成，有美白淡斑的作用的。经常吃红枣可以美容养颜。下面把我们准备好的所有食材倒入锅里面，再加入2颗冰糖，搅拌搅拌，盖上盖子焖煮20分钟。亲爱的家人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容易，请您发达的小手帮我点个赞支持一下吧。您的每一个支持和点赞都是我前进的最大动力，感谢所有朋友们的支持，谢谢大家。煮好之后就可以直接喝啦，梨子也是可以吃的，也可以不吃，或者只喝汤水，根据自己的口味来定就可以啦。我们在咳嗽的时候、失眠的时候、痰多的时候，可以喝上1杯梨水，因为梨水在体内可以转化为大量的血清素，此物质进入到大脑，可使大脑的皮层抑制入睡。雪梨、陈皮、冰糖、红枣、枸杞煮水，还能够清热化痰。梨具有清热降火生津的功效，几种食材混合到一起煮一煮，喝一喝，有助于缓解咳嗽，能够起到清热化痰的作用。如果你总是痰多又咳嗽，老是好不利索，可以试试这道食疗方，效果特别的棒的。好了，家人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啦。如果觉得我的视频对你有所帮助，请你帮我点赞、关注、订阅我的频道，欢迎下方留言加1，我每天都会分享不同的养生知识与你分享。感谢所有朋友们的支持，谢谢大家。我是小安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